出差回来当天，迎接我的是儿子的死讯。我在外1个月，将孩子托付给了老婆，短短1个月，他就死在了家里。我给林家打电话，他语气自然，怎么了？我在外办事。可是下一秒，我听到了男人剧烈的咳嗽声。他慌张地挂断电话，我连那一句儿子死了都没说出口。算了，就这样吧。我不想追究，因为我也要死了。我的儿子刚满5岁，正是调皮可爱的年纪，我幻想着一开门他会朝我扑来的身影。可是当我打开门，看到的就是儿子冰凉的尸体。他小脸青紫，整个人蜷缩在一起，手脚都粘合在了一起。也许已经死去多日，因为身体上已经爬上了尸绿，他怀里还揣着一个台式座机。我全身冰凉，一下子跪坐在地，我颤抖着想要探一探他的鼻息，触之所及一片冰凉。绝望如海潮一般淹没了我，我用力的喘气，在浑身的颤抖中给林家打了电话，电话铃声响了很久，才传来女人的声音。怎么了？我在外面办事。她声音温和沉静，再正常不过。可是下一秒，我听到了男人剧烈的咳嗽声。他慌张地挂断电话，我嘴里那句儿子死了都还没来得及说出口。男人的声音我再熟悉不过，是林家的发小纪年。系统的声音在我脑海响起，攻略对象死亡，宿主即将被抹杀。我还有多久？系统罕见地沉默了一瞬，说道：半个月。我点点头，将儿子的身体抱起。我不来自于这个世界，我是攻略者，最初我的任务是攻略林家。直到纪年出现，系统判定他婚内出轨，我的任务失败了。好在系统人性化的给了我第2次机会，将我的攻略对象变成了儿子。只要儿子能平平安安长大，我就可以健健康康存在于这个世界。起初，我觉得这是再简单不过的一件事，我将全部的爱都倾注在儿子上。儿子就是我活着最大的动力。可是在这短短几天内，一切都变了。我麻木地将儿子带去火葬场，胸腔震得发痛。我勉强支着身体，宛如行尸走肉。好孩子，这一世爸爸没照顾好你，下一世再去找个好人家吧。是爸爸对不起你，是爸爸对不起你。黄泉路上如若孤单，爸爸马上就下来陪你。我眼眶积蓄着眼泪，那么大的孩子，最终变成了我怀里一个四四方方的小盒子。我带着盒子，心下茫然，最终选择了将它葬在了出火葬场后的第1个梨树下。做完这一切，我才去找了林家。我知道纪年住在哪一家医院，同样也知道他快死了。我进入病房时，林家正坐着给他削苹果。苹果削了一圈又一圈，第3圈时，他们才突然发现房中出现的我。纪年全身都插着管子，面色青紫，嘴唇枯槁，长期的治疗连头发都掉没了，只剩下一个光秃秃的头顶，旁边就连着他的生命体征监护机。纪年眼珠子转了转，虚弱地说道：齐哥。林家乍一看到我，立刻站起身，将纪年牢牢护在身后，就像护鸡仔似的，一脸防备。你要干什么？纪年是病人，你别冲动。我就是来陪陪他，他快死了，你还跟个死人计较什么？我没理会这些话，直接将话挑明了，儿子死了。林家瞪大眼，苹果重重掉在了地上，发出沉闷的一声响。他的失态并没有持续太久，在下一秒又恢复了冷静。他皱着眉，言语多是不屑：齐安，你现在真是越活越回去了。拿儿子的死要挟我，这种蹩脚的骗局也只有你能想出来了吧？他看起来对我十分失望，语气冷硬无比。原本以为你和别人不一样，没想到为了挽回我，这种骗局也能说出来。另一边，纪年还在断断续续说着：哥，你别生气，是我让佳佳来陪我的。我活不了多久了，不会跟你抢什么。你怎么能利用孩子呢？孩子是无辜的呀。最后一段话他说的十分困难，你就当发发善心，让他最后陪我一程，好吗？林家眼里涌出眼泪，你别这么说，你会长命100岁的。
转过头，他对我的怨恨不加掩饰，你可以走了吧，别给阿年添堵了，他是病人。我沉默着看着，过了良久，点点头，我没骗你，更不会拿儿子的生死要挟你。你如果不信，大可以自己去查证。眼见着林家又要皱起眉头，我的拳头捏得嘎吱作响，事到如今，他仍然不信我。我站了很久很久，只留下了一句：恭喜啊，你们有情人终成眷属，祝你们百年好合。我未尽的半句话是，别再出来祸害别人了。再狠的，我也说不出来了。原本，我的生命被分成了两半，一半为了我，一半为了儿子。现在儿子走了，我的人生只剩下死路一条。我无力去说，更无力去抗争。林家嫌恶地皱起眉：快滚吧，别脏了我们阿年的病房。他是病人，你就不能让让他吗？我让让他，可是谁来让让我？短短几天，我失去了一切。我扯出一抹笑，想来也是难看至极。林家，你会后悔的。临走前，我看见纪年得意的表情，也看清了他的嘴型。他在无声地说，活人是争不过死人的，我赢了。我承认，在这一方面我一败涂地。这是我和林家结婚的第6年，相爱的第7年。世人常说7年之痒，我们却从来没有过。原因无他，林家从未爱过我。他放在心尖上的白月光，从始至终只有同一个人。只不过因为纪年喜欢另一个女孩，甚至为了她出了国，他才被迫不得已选了对他百般好的我。婚后7年，我们相敬如宾。对外，我是温和体贴的丈夫，她是知情达理的妻子；对内，我是爱而不得的守望者，她是糟蹋一地真心的狠心人。尽管如此，我们还是孕育出一个可爱的孩子。直到1年前，纪年突然回来了，不仅回来，还带了一堆烂摊子。林家卖了我们的婚房，给他填补赌债，卖了我们的结婚戒指，为纪年治病。抱歉，这些我会尽早还给你的。我总不能接受纪年活生生死在我面前吧？他已经没有家人了。林家的话时常在我心头浮现，字字钻心剜骨，让我痛苦。我已经忘记有多少个夜晚他未归家，我找了多少个理由给儿子。妈妈只是出去照顾病人了，妈妈很爱宝宝。儿子每当这个时候就会十分勇敢地说，没事的，以后宝宝长大了就会保护好妈妈。诸如此类的话，我说过很多遍，也听过很多遍，我觉得一切都会好的。直到1个月前，公司有一场实在重要的生意需要远赴外省。我们的家底早就被林家掏光了，我不能失去这份工作。我拜托林家好好照顾儿子，他也一口答应下来，却一连几天都没有回家，让儿子活活发烧死在了家里。回忆到了这里，满目疮痍。罢了，往事暗沉不可追，来日之路未必光辉璀璨。手机不停地震动起来，带着林家的专属铃声。我接听后，他难得语气有些犹豫，放软了姿态和我说话。齐安，你还好吗？我不是故意去陪纪年的，你也知道，他快不行了。他说，临死前最大的愿望就是和我举办一场婚礼，你知道的，死者为大。他耐心地等着我的回复，我静静地看了一会窗外的景色。明明正是艳阳天，为什么心里却感觉这么冷呢？既然这样，你去举办不就行了，来问我的意见干什么？林家有些恼怒，恼怒于我的反抗，恼怒于我的不听话。在他心里，我就应该无条件顺从他的。最后，这种种不满就像尖锐锋利的冰锥，纷纷刺向我。我听到他说，我们离婚吧，等婚礼结束，我们再复婚。我不想让纪年成为第三者，这个婚礼是我欠他的。我捂着心脏，感觉一颗真心被人掰碎了揉开，再被林家一脚踹进尘埃里。他心疼纪年，不想他担上第三者的骂名。可是我呢？他哪怕有一点点考虑过我的感受呢？我无法再伪装出平静，情绪就像突然爆发的火山，让我止不住痛斥。既然这样，为什么还要复婚？你和他过一辈子啊？
我一直的抗拒终于激化了他，他陡然尖叫出声。齐安，你什么时候变成这样了？这么不可理喻，你就不能有点同情心吗？和将死之人计较什么？后面的话我都听不到了。我捂着自己狂乱跳动的心脏，越来越喘不过气，喉咙被堵住，淡淡的铁锈味弥漫开来，连时间都变得无比漫长。所处的世界好像变成了一座以爱为名的高塔，将我紧紧禁锢在里面。因为我爱他，所以我就得事事以他为先，哪怕我的妻子要去照顾另一个男人，我不能有半分怨言。我颤抖着，站立着，全身的细胞都叫嚣着痛苦和绝望。最后，我听到我说：“林佳，如果说我要死了呢？你还要和我离婚吗？”林佳嗤笑一声，满是不在意。那你最好别死在我面前，我嫌脏。我挂了电话，心情仍然久久不能平静。结果没过多久，林佳突然回来了。她冷着脸，发梢凌乱，清秀的脸上就像染上了一层霜。在见到我完好无损地站在她面前时，她脸上的寒意更甚，转而换上一副冷嘲热讽的语气。这就是你说的要死了？我看你明明好得很，就是想用这种下三滥的伎俩逼我回来吧。我捏着瓶盖的手更紧了一些，直到那种尖锐的疼痛传来，我才后知后觉松手。我才是你的丈夫。我抬头对上林佳那双带着怨恨的眼睛。我为什么要骗你？就为了和另一个男人争夺你的关注？林佳呼吸一滞，眼神有些不自然，尤其是看见这屋子里只有我一个人时，这感觉愈发强烈。你把儿子藏在哪去了？我是他的亲生母亲，有权利知道他的全部情况。我将瓶盖扭开，故作镇静地吞下一大口水，温水下肚，这才缓解了几分喉头的干燥。儿子死了，因为你去陪祭年，儿子发烧死在家里了。等我回来的时候，尸体已经僵硬了。林佳猛地站起身，愤怒、疑惑、痛苦，这三种情感交织在一起，最终变成了一种愤怒。事到如今，你还在骗我。他漠然地站起身，去找了家里的医药包。林佳拿出一板发烧药，居高临下地看着我。我出去之前，专门找了保姆来照顾儿子，我怎么可能让他一个人待在家里？你的谎话未免太蹩脚了，连自己的亲生儿子都要利用。齐安，你现在怎么变成这样了？我看着林佳那坚定的样子，冷不丁有了一个大胆的猜测。这也让我的心愈发沉了下去。哪个家政公司的保姆？工作编号多少？转账记录呢？我没找什么家政公司。林佳脸上罕见地出现一种茫然。我找的纪年的朋友。下一秒，他的脸色更难看了。你是想污蔑纪年？我都说了，他只是病人。那你有他朋友来家里的证据吗？朋友叫什么？什么时候来的？什么时候走的？你都不知道。林佳有些松动了，似乎有些动摇。我看得出他内心的犹豫和纠结，还想着能让他认清纪年的真面目。恰好此时，林佳的电话铃声响起。什么？怎么突然这么难受？我马上就赶过来。别怕，别怕，会没事的。他一边安抚他，还不忘去主卧拿走了结婚证。我心中最后剩余的那点希冀也消失不见。林佳回来是为了拿结婚证的，他就那么急切地希望和我离婚。挂断电话的时候才想起来我，以一种极其不信任的防备表情看着我。结婚证我替你拿了，明天我们就去民政局把这件事办了。我相信纪年的人品，也相信他朋友的人品，这件事根本不可能发生。他换好鞋，几乎是夺门而出，大门在被关上时发出极大的声响。而当大门关闭后，我听不到外界的一点声音，家里重归寂静。只是一通电话，他就能急匆匆地来，急匆匆地走。我想起再过去他说的那句，这都是我欠纪年的，所以我对他好，无条件信任他。如果我们不离婚，纪年说不定会受到公众的谴责。他是那么好的人，总不能让他当三吧。这一字一句都戳进了我的心里，我感觉心脏像是裂了一个大口，
还在呼哧呼哧地灌着冷风进来。我坐在原地缓了很久，才选择将东西收拾好，连带着儿子的那一份。其实结婚7年，我的东西寥寥无几，收拾半天也只有3、2件衣服，连一个行李箱都装不满，何其可笑。等一切收拾好，我看着这个生活了好几年的家，选择将手指上的结婚戒指放在了桌上。戒指是我和林家一起挑的，那个时候手头上没多少钱，只是最普通的素圈款式，但是指环内刻上了我们的姓名。后来我努力赚了不少钱，也给他买过更好的钻戒，他总是嗔怒的让我别乱花钱。他将那些戒指、首饰小心翼翼地收拾在梳妆台内。他说，这代表着我这么多年对他的爱，他全部都要收藏起来。可是纪年生病的消息刚刚传进他的耳朵里，他就一口气变卖了全部的戒指、项链。后面走投无路，他甚至将我们定情的戒指也卖掉了。他无数次地跟我说，钱没了还可以再挣，纪年死了就真的回不来了。我们还能有很多个以后，可是他什么都没了。他对他的感情已经延伸成一种畸形。我抗争过，愤怒过，都以失败告终。就这样吧。第二天临走前，我联系了我的最后一个朋友，人之将死，我还有许多话想要嘱咐他。我要走了，离开这里。电话那头声音静默，许久才说，还回来吗？不回了，儿子葬在我们常去那个公园的第一个梨树下，我还没来得及给他立碑。秦霄声音顿时变得很大，似乎还有千百个问题要问我。你说什么？我怎么听不懂？别做傻事。我只是叮嘱完最后一句，你有空的时候可以帮我给他扫扫墓吗？他还那么小。多年好友的默契让他一下子懂了我的未尽之言。我听他说了好，我才挂断电话。一段时间没看手机，手机上多了10几个未接电话。手机又震动起来，我接了。齐安，你到底要怎么样？我说过多少遍了，我和他什么都没有。就是让你去办个离婚，就这么难吗？又不是真的离婚。2个小时内我要在民政局门口看到你，不然我这辈子都不会原谅你。一直保持沉默的系统突然出声，宿主，你去把婚离了吧，别和这种人再有什么牵连了。系统陪伴了我近10年，最是清楚我对林家的感情。如今就连他也在劝我放下。我叹息一声，最终还是去了。不曾想纪年竟然也在。他的精神状态看起来好极了，比在病院里见到时要好很多。为了遮掩光秃秃的头顶，他戴了一顶假发，假发不太合适，看起来十分滑稽。林家陪着他站在一边，手还牢牢地搭在纪年的手臂上，像是在搀扶他。再次见到我，他仍在气头上。你还知道来？下次再这样，我就不会同意和你复婚了。纪年的脸僵了僵，温柔地说道。齐哥也是不小心，气坏了，身体就不好了。他让林家先进去了，理由是有话要单独和我说。只剩我们2人的时候，纪年的脸色一下子沉了下来。再加上他久病未愈，嘴唇还泛着青涩，更显骇人。他咧嘴，皮笑肉不笑。齐安，又见面了。就算你陪了佳佳那么多年又怎么样？他爱的人只有我，在他眼里你分文不值。我蹙着眉心，总觉得他话里有话。这和你没关系。我和林家的事情也轮不到你在这评头论足。下一秒，预感成真，他掏出了一把刀，想要狠狠刺向我。我有所防备，想将刀夺下。他就着我防备的手，将刀刃一转，刺进了自己的身体里。齐安，你猜林家能为了我做到什么地步？他狞笑着，想要将刀再往深刺一些。我一把夺过，将刀丢在路边，但是已经迟了。刀刃沾着血掉在了地上，就像盛开了一路的彼岸花。林家猛地冲了过来，将纪年护在身后。因为有我的阻止，纪年的伤口只在表层，但这并不妨碍鲜血一个劲地涌了出来。佳佳，你别怪齐哥，是我自己不小心。
纪年脸色苍白，十分歉意地解释着，但是林家一个字也听不进去。我看见我的妻子的眼里翻起泪花，我知道那是心疼。过去我做饭切菜，也曾割破过一个小口子，他也是那样，含着泪问我痛不痛。只是现在，他心疼的对象早已换了人。我怔怔地看着他，手足无措地解释：不是我，真的不是我，是纪年自己拿刀自残的。林家咬牙，恨意几乎要喷薄而出。齐安，你太让我失望了，你这种人根本不配得到爱。纪年是对的，你就是见不得他好，你这个虚伪的人渣。我低着头，一句话都说不出来了。他分明看见了我的手上也有一道血肉模糊的伤口，比纪年伤得更深更重。为什么他可以视而不见？为什么他可以听而不闻？我猛地呕出一大口鲜血，将白色的短袖染成了一片鲜红。我看见林家的脸色一下子变得难看起来，似乎想要上前关心一下我的伤势。但是纪年突然拉住了他的手，他万般犹疑，最后站定在我前方3米处。为了靠近这3米，为了走进林家的内心，我用了8年。纪年出现的第一天，我的一切努力都化为灰烬。原来爱与不爱真的很明显，只是纪年一句话，他就能坚定地站在他的身后。在纪年的坚持下，林家先和我领了离婚证。齐安，你先回去吧，我要送纪年去医院。你手上也有伤，家里有绷带和碘伏，你回去处理一下伤口吧。林家凝眉看我，似乎留下这几句嘱咐已经是他对我天大的恩情了。纪年和你不一样，他的伤口容易感染。我们还能有很多时间在一起，可是他已经没多久了。他复杂地看着我，一时间好像什么都说了，又好像什么都没说。临走前，纪年得意地笑了笑，好像在对我说：看吧，这就是你爱了8年的人。现在开始，他属于别人了。当天晚上，我就坐上了飞机，远离这个让人伤心的地方。一连过了好几天，林家突然给我打了电话：齐安，你反省一下自己吧。纪年怕你多想，婚礼都想要你来参加，而你呢？你心胸狭隘，居然刺伤了他。看来是发现我走了呀，我失笑。林家，你平心而论，我是那种人吗？还是说纪年把你的智商也给骗走了，才能说出这么没脑子的话？林家见我反驳，噎了一下。就在这沉默的几秒里，我懂了。林家也知道我不会刺伤纪年，但是他愿意陪纪年演下去。他乐意去表达自己对纪年的爱，无条件的信任，哪怕是以伤害我为代价。也许这才是最大的悲哀。我突然想起我们结婚前的最后一个情人节，我费尽心思为他准备了礼物。情人节那天，我订了林家喜欢的餐厅，又仔细选了一套最完美的衣服。这是我们为数不多可以纪念的节日，我不想亏待他。但是他脸上并没有半分喜悦，就连吃饭时，林家看起来也十分坐立难安，不停地看着手机，手指不停地打着字，似乎在和人聊天。我心里咯噔一下，突然有了一种不好的预感，下一秒只听他说道：齐安，纪年突然回国了，他话音顿了顿，紧接着变得欢快起来，也许他自己都没察觉脸上的笑容是多么的刺眼。我现在必须去一趟机场，你自己吃吧。他匆匆离开，就连我送他的礼物都没有带走。我费尽心思定制的戒指就这么静静地躺在桌上，还没被打开，就已经有了被遗弃的命运。我回家等了林家一晚上，只等来了纪年的消息。佳佳让你早点睡，他今天不回来了。我会替你照顾好他的。此外，还有一张照片。林家坐在烧烤摊前，他的嘴角沾了油渍，眼睛亮晶晶的，扬起大大的笑容。我放下手机，感觉自己的心被人掰碎了揉开，一颗真心被玩弄得千疮百孔。不知道过了多久，疼痛逐渐变成了麻木。林家以前从不愿意陪我去吃路边摊，他觉得油烟味太重了。如果对象是纪年，他就能轻松答应。无心者教不会，
有心者不用学。原来林家是会爱人的，只是从没爱过我。我拿着手机，自残一般打开了纪年的朋友圈。他发了一张和林家的合照，配文最爱的人。林家还在下面俏皮的评论，说什么呢？给我拍这么丑，我才不要做你最爱的人。两人嘻嘻哈哈的打闹，旁若无人的秀着亲密。我坐在夜色里，隐没在黑暗中。就这样，我枯坐一宿，等待着一个不可能回来的人。一直到第二天的晚上，他才匆匆赶了回来。发丝凌乱，身上还沾着烟火气。我静静地看着他，他率先挪开眼睛，弱弱解释道：我们什么都没做，而且你知道的，纪年没有亲人，如果我不去接机，他又能去哪里呢？我点头，不置一词。如果是从前，也许我会和他大闹一场，质问他到底爱不爱我。这种事干得多了，他一开始还会解释几句，后面就只会表现得十分愤怒。齐安，不是所有的男女关系都和你想的一样龌龊的，我们只是朋友。虽然我过去喜欢过纪年，但是现在我对他没有那方面的想法。让人伤心的话，他说了太多太多，这次只是个开始。我知道了，早点睡吧。你说什么？我对你们之间的事情并不好奇，你以后也不用和我解释了。林家愣住了，不可思议地紧紧盯着我，漂亮的眼睛突然蒙上了一层雾般的水汽。你怎么能对我这么冷漠？亏我给你带了情人节礼物回来。这话说完，他突然拿出一个盒子，是一条领带。礼物盒子分量很重，领带也很有质感，只可惜是绿色的，也我最讨厌的颜色。所以呢，就连情人节礼物你也是和纪年一起挑的，甚至还是绿色。羞辱我让你这么高兴？我面无表情地说完这些话，林家早就气得脸都红了起来。你瞎说什么？这还是纪年怕你情绪不好才非要我去买的，绿色怎么了？我就知道你。我揉了揉眉心，打断了他的这些话。所以呢？让我收下纪年喜欢的礼物？那你干脆送给他好了。林家站在原地，眼圈泛红，又是那惹人怜惜的样子。只可惜我早就不会对他心软。原本我们的感情会在那个时候起就已经有了极大的裂缝，结果纪年只是匆匆的来了，又匆匆的离去。他很快就抹干净了所有的痕迹，唯独留下我和林家的一片狼藉。最终我们修复了关系，结婚生子，一切都步入正轨。扪心而论，那时的他会不懂纪年暗示的朋友圈和暗戳戳的小心思吗？他已经经历过2段感情，他不会不懂。但是他愿意和纪年一直演下去，尽管这出戏需要他装聋作哑，混淆视听。可是对象是纪年，他愿意。你永远无法叫醒一个装睡的人。